欢迎回来。在上一节的节目当中，我们提到了全球的新能源电动汽车发展非常的蓬勃，而且特别是中国，那么当中又提到了一个表表者，那就是比亚迪。我们先来看一份非常亮眼的数据，比亚迪呢在2022年的时候，它的全球销量是勇夺全球第一名的。但是朱先生，我们也知道全球的电动车市场竞争是非常白热化的，所以中国如何面对比如说像来自日本、欧美这样的竞争对手呢？应该说呢，这个电动车市场正在进入一个大洗牌的阶段。原来遥遥领先的就是特斯拉啊，那现在呢，到了去年，特别是第四季度和12月份的数据呢，特斯拉的表现就非常不好。它无论是同比还是环比，在12月份，它的销量都是呈20%、40%的这种下降。人家说是不是因为美国那边金融市场这个车贷收紧嘛？因为利率提高，很多美国人是靠贷款买的，他就会缓一缓。还有呢什么其他的一些因素，但是呢，我们其实看到是在中国这边比亚迪也卖不动，就是特斯拉也卖不动，但是比亚迪就卖上来了。比亚迪，去年12月份的时候，因为它的工厂也受疫情冲击啊，但是比亚迪的销量，按照环比还是增加了1%，按照同比呢就成100%，甚至更高的，这么来增长。那现在比亚迪呢，就是以前的时候人就说啊，你的车单价和马斯克的特斯拉比，那你还是差好远。人家卖一辆相当于你卖2辆，甚至一辆的钱相当于你5辆的钱。那现在情况又不一样，他刚刚出的铺天盖地的广告，就是他要卖那个很贵很贵的车，有那种越野式的，还有那个那种跑车式的。但咱们首先声明，咱们的节目和比亚迪没有任何关系，纯粹从技术上来分析。咱们一会儿也会分析到其他的一些造车新势力，我们现在节目和他也没有关系啊，不是说我们说他广告说的好啊。所以呢，从这么一个情况来看，中国在电动车的生产领域是全面的爆发，而且是全产业链的。所以就回到咱们刚才在第一部分的时候谈到的，美国人有些这个政治家说是因为中国的生产波动影响了特斯拉，其实不是的。全世界去年它特斯拉生产了137万辆，但是呢中国就贡献了71万辆。那最后要休假是什么？因为你卖不动了，所以呢就干脆在这个圣诞以后到新年就休一个星期假，踏踏实实。搞不好的话，我估计他在今年的春节假期还得减班，乃至休假，因为你确实卖不动嘛。但是回过头来看，就是中国的这些车其实也开始进入白热化，所以大家就会拿你的性价比，比如说你的 Model 3现在又减价了，那么谁家的车和你差不多是一样的配置的，人家是卖多少钱，对吧？然后续航的里程，然后软件等等，做一个综合配合之后，就发现呢，特斯拉开始掉下去了，它就不是全球领先。当然，现在全世界其他你刚才说的大型的汽车厂，像奔驰啊、宝马啊。丰田因为看准这个赛道了，都把自己的新能源车都在往外推。但总的来说，现在呢，中国是占了全世界新能源车的产量的1/2以上，这个销量呢也是非常高。所以呢，今年又比去年增加了很多，到明年增加的比例就更加大。其实朱先生您刚才提到了，就是中国它的背后还有一群非常厉害的造车新势力，应该比如像这个哪吒呀、小鹏、理想未来等等。那么如何看待他们的发展趋势？会不会出现大洗牌呢？对，现在正在大洗牌。比如说像哪吒这款车，因为咱们现在就是跟他们没有任何关系，只是纯粹来说啊，它有一款我记得就是可以用220伏来充电的。因为很多人坐电动车就说你没有充电桩啊，对对吧？然后呢，你这个设施怎么配啊？那个在美国那边是情况一样的嘛？这个马斯克就说补贴他就送这个什么充电的那个设施，那个东西给你，然后呢你多少次免费充电怎么样的，作为一种补贴。但是那个中国的一些新的这种车，就是稍微这个低档一些的电动车，它直接在家里边，你开回家那附近拿个插线板一接上，充一晚上就没事了，很方便。而且那个成本呢极其便宜，因为是错峰的，晚上那个电费又便宜。那么另外呢，就是那个所谓的造车新势力，就是魏小李三家，它是什么概念呢？就是一些年轻的这个创业企业家，他们呢先把这个车做出来，然后通过资本市场反腐。反腐之后呢，他就开始这个产能上来了，对吧？然后呢，这个性能开始改善，然后越来越好。当然，就是中国也千差万别，比如说你这个电动车在北方就是比较难的。
对，因为北方啊特别冷的时候，你那个电池要取暖的是用暖气的时候，你下就刷就电就没了。所以他就用各种服务来建厂，说如果你在外边这个没有电了，我们来给多长时间之后给你换。但是这个也确实很快，但总的说在南方在甚至他还出口表现都很好。那么包括像奇瑞像我们说的吉利，在去年下半年电动车也是蓬勃发展，所以从现在的情况来看，至少呢就是中国的造车新势力已经是稳定了，就是他们的股价也很稳定，特别是到了去年的第四季度，就是原来在前段时间都有所谓的疫情干扰这个供应链，还有呢前段时间有这个芯片短缺，第四季度特别是十二月全部都上来，所以这个三家大家鼎鼎有名的魏孝利三家造车新势力，它的全年产量也过了十万，过十万你就基本上过了这个企业的财务的很重要的一个生死平衡线，如果你到不了的时候，你可能随时就会垮，就没钱了，因为你还得再融资，对吧？当然你不一定是很多的盈利，但是或者说还有一些亏损，但是总的来说已经过了。反过来说，美国那边也有造车新势力，就是因为大家看上这个特斯拉做成了，所以就有一家叫 Lucid 是做这个豪华跑车的，说我走高端路线，一动不动就卖多少万美元十万美元以上还是什么的。还有一家呢是做那个送货的，因为这个快递嘛，送货的叫 Raven。开始的时候呢，这两家因为美国资本市场特别好，他们的股价特别高，那有了钱之后呢，他就开始生产。这个时候我发现呢，美国这些造车新势力可能就出现一个生不逢时，就是突然发现他的这个钱啊烧得非常快。比如说那个 Lucy 在前三季度就亏损比较厉害，然后呢加上运营一下就亏了一个季度就可以按十亿美元这么亏，他现在呢可能还有60亿美元的这个现金和现金的抵押物，他也挺能忽悠，他又忽悠这个沙特那边的什么主权基金啊，又给他投了9亿多。但总的来说呢，如果说你的产量不能够迅速上来，消费者不接受你，或者说你的生产线搞不定的话，那个你最终呢你这个钱烧得非常快，比想的速度还要快。比如说那个 Raven 他在去年第四季度说终于生产出了2万辆车，交付了1万辆，这个时候呢他又开始吹嘛，因为他还要钱啊，他吹说按照这个速度的话，今年2023年他们会达到30到40万辆的生产能力。这个在这就很好奇，你一个季度才弄2万辆，怎么一年你就变成30到40万，而且你的电池从什么地方来？所以呢就是整个现在是一团混战。当然混战最大的不确定性还有一个，就是传统的汽车厂都看中了这个新赛道，都在往里边抢所以我们也会发现像在欧洲那边很多这个大型的像德国的汽车法国的这些汽车厂就是老牌的都往这里边来挤进来，但他们挤的重心就要首先确保自己的电池有足够的供应，而这一块呢他们突然发现找来找去全世界就两个地方能够生产电池。其实刚刚朱先生提到了一个大洗牌，那么对于大洗牌来说当中最大的变数就是美国的产业政策了，所以精彩分析马上收看评说新语。